各位车主大家好，我是大家叫老板但不是老板的老板。那我们今天要来介绍的话，就是 Gogoro Pose 原厂的碳纤维的皮带到底能不能装我们的马牌的皮带上去？那我们就开始喽。那我们现在就来听听原厂碳纤维皮带转动的声音。目前已经安装上我们的马牌的皮带，那我们把频率已经下降下来，它的张力就不用调到这么非常的紧。那这会有什么好处呢？就是对于马达的寿命会再更好，因为它不用一直很高张力的一直拉扯。那我们现在来听听看它的声音。目前大致上听下来，它的这个杂音就减少了很多。那可能在高速骑乘上会再更安静一点。那如果有兴趣要安装的客人们，可以私讯我们。那我是老板，但不是老板的老板。我们下次见。